多年以来，清朝的公主嫁给蒙古亲王，他们用一生来维系着满蒙情谊。额娘，我这桩婚事真有这么重要？你必须嫁给拉旺多尔济，这是15年来的荣华富贵，必须要付出的代价。嚣张跋扈，性情暴戾，哪能比得上我家格格？无人能战胜超勇亲王。 这么漂亮的眼睛，跳是哭坏了，多可惜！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傻？紫禁城不论对错，只论输赢。你害怕？离昭华远一点，你根本不配爱昭华。就连昭华爱的人是我。你爱上了谁？他是在爱我。可是他在骗你。如果他背叛了你。 我就亲自把它撕碎。